王俊凯作为当下最红的人气偶像，只要出现总能够引发很多粉丝和媒体的追逐。可是除了明星的光环之外，还有一个身份，就是学生。当两个标签产生碰撞的时候，又会出现什么样的状况呢？早前王俊凯因为现身北京电影学院而遭到了媒体和粉丝的围追堵截，因为粉丝人数太多了，场面还一度失控，混乱的就连隔壁食堂吃饭的同学听见王俊凯现身北影都放下筷子出去追星了。对此，有一位姓孟的北影老师发文怒斥这种行为，并称他们为掏粪垃圾，不配做他的学生，并要求他们滚出校园。此文一出，也是立马引发了王俊凯粉丝的互怼。其实作为老师，看到场面失控怒火中烧确实是可以理解的，但是言辞过激确实也让很多人对于老师这两个字的素质产生了极大的质疑。这不由让人想起了当年范冰冰在重庆华师被一位教授怒骂不欢迎这样的戏子。看来明星进入校园引发骚动，确实也是成为了一种不可避免的社会现象。其实学校作为一个庄重严肃的读书圣地，被明星用自己的人气破坏掉了这种氛围，确实不妥。而当明星走进学校引发的骚动来看，用百年学院变身成粉丝见面会来形容，一点也不为过。学校作为管理方，出名进行控制，不但成为了道德绑架的受害者，更用学院蹭明星热度来进行对学校的攻击。小编认为，王俊凯是个学生，他上学是理所应当的事，只是那些粉丝就不要平白无故的给他添堵了。